日历的这个收并子弹头啊，大家在更换的过程中一定要注意，它有1道杠和2道杠之分，长短不一样啊。现在大家看一下，那抬大臂和下大臂呢，它俩是一样的啊，它就是2道杠，稍微短一点。然后咱们收斗和放斗，它这个是1道杠，就是比大臂的要稍微长那么一点点。较不准的老铁们呢，更换的时候可以拔一个，对应拔一个，安装一个。抬大臂下大臂的啊是2道杠，稍微短一点。我是一休，每晚直播，谢谢大家。